叫什么名？我叫平水，你嘞？我是阿弯。是谁偷去了我？你在哪里学跳舞的？美国电影。总有一天我会去美国。我可以去吗？当然。听说你要去美国，是真的？我有一个女儿叫珍珍，我们一直在帮她物色一个可靠的对象。我能问你一个问题吗？你为什么不告诉我你要离开？我们没有任何共同之处啊。牵手度过一生，最后就会成为你们的共通之处了。 You're my father. I don't even know how to talk to you. I never have. 你就是个内心残缺的人。There are many things I never told you.